顶级的男人喜欢的是不爱钱的女人，但是他很难找到不爱钱的女人。你知道一个男人最容易遇到爱情的是什么时候吗？是一无所有的时候，因为那个时候但凡喜欢他的女人就是喜欢他这个人。而当他有了财富、名利、威望的时候，他很难分辨这些女生爱他什么。我身边很多非常优秀的、已经事业有成的男性都困惑于这一点。他们可能娶了一个各方面条件都不错的女性，但是他们真的没有办法确定这个女性爱他们什么，甚至他们已经放弃去追问这个女性到底爱他们什么了。谁不渴望陪伴自己到老的那个人是真心喜欢自己这个人的呢？所以，爱情在任何时候都是突破阶层，都是提升自我社会圈层最好的一个手段。就是你能让对方感受到你爱的是他这个人，而不是他拥有的外部事物。区分一个人的财富和一个人本身，是你能够让这个人认为你真的爱他的前提。这是非常顶级的心法，不仅适用于婚恋，也适用于阶级攀爬和人际交往。